台风圆规的外围环流带来的强风，让苗栗市火车站附近有一栋住商大楼外墙瓷砖剥落，就像下起了瓷砖大雨。这骑楼和马路上呢，到处都是一堆剥落的瓷砖，停放的车辆有的还被刮伤了，有的是车顶整个被砸凹，让附近居民觉得非常危险，也担心是砸到用路人，因此就赶紧了放上这三角锥，封闭这个车道。虽然目前是没有人被砸伤的，但是大家走过的时候都很害怕。但这附近呢，这栋大楼并没有成立管委会，附近居民就希望政府能够介入，要求这大楼负责修缮，避免砸伤人。